台湾瀑布自然生态中有知名六大毒蛇，而且在某些地方公园就可以遇见。片尾有眼镜蛇吃老鼠的画面，意外拍到它喷气生气的样子。那就开始今天的主题——眼镜蛇篇。本妹感谢小川直人冷气洗衣机清洗专门店，认证的环保无毒工法，叫新生儿跟毛小孩都安心。片尾有前后对比实测影片哦。Hello， 大家好，我是播造成鹏是依然蛇拳传人 Mike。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一些我们台湾本土的蛇类，那这只的话是我们的中华眼镜蛇，叫做舟山眼镜蛇。今天是星期三晚。对，那我们一般俗称就会直接叫它眼镜蛇。这个是它展示的缸子，我们是把它拿到这边来，方便我们拍摄。啊，对，那平常的话，它可能需要更大的空间。它是怎么来这里的？之前它闯进我们宜兰的一个民宿，然后民宿的主人就是一定会害怕嘛，它是有蛇夹，但是它知道蛇夹，如果你用太大力，可能会把蛇夹伤甚至夹死，所以它其实有稍微控制一下力道，然后装到一个麻布袋里面。等一下，看民宿老板自己夹的。对，其实在宜兰很多的民宿啊，或者是果园农场，他们可能家里都会出现眼镜蛇，可以被蛇夹，因为宜兰的生态很好，我们这边很容易就会有一些蛇类跟居民的冲突嘛。在宜兰开民宿不容易，它来多久？其实有两年多的时间。嗯，来的时候多大？来的时候其实蛮小的，头尾拉长可能大概50公分吧。它现在呢？它现在已经可能快要1米了，哦，真的已经快要1公尺了。就是蛇其实它弯曲折起来的时候，你会觉得它看起来好像没有很大只，头尾拉长的时候就会，原来它这么长。最长可以到多长？眼镜蛇其实有到1米8的，甚至可能有，也许到2米都有可能。就是它其实算大型的毒蛇，它是不会停止生长，是不是？还是有一个上限啦，公母也会有差啦。大部分的蛇，母蛇可能会比较大一些，因为肚子要装小孩嘛。那这样可以判断它现在几岁吗？其实很难呢，它不像树木有那个年轮，你可以去数，不能说算它有白线有几条。只能说它那个时候我们遇到它的时候啦，以那个大小来讲，可能1-2岁吧。可以活多久嘞？如果在正常的情况下，它可能活个5年、10年都没有问题，超过10年也是有可能。对，就是很多爬虫类的寿命可能会比我们一般认知或者是你想象中的来的更长一点。世界上有几种眼镜蛇？如果以眼镜蛇科来讲的话，大概有61个属，然后325种。哇塞，你是脑袋里面都装什么？眼镜蛇为什么叫眼镜蛇？叫眼镜蛇是从很多人会觉得它张开的这个纹路像眼纹啦，然后就觉得戴在旁边像眼镜。对，它会张开吗？它生气的时候会。平常是不会张开的，哦。对，眼镜蛇一般来说是会把那个皮褶，他们是会收起来。我以为365天它都长那样，像我到刚才都还觉得他们一定都是长着脖子打开的样子。对对对，那只是我是刚才对，那不是他们平常模式。那在没有眼镜之前，他们叫什么？老一辈的其实就会叫它什么饭匙蛇啊、饭匙鹛，哦，像粉鳍一样。那在粉鳍还没有发明之前叫什么？也有人叫它膨颈蛇，膨是膨胀的，就是讲它的特征。对，在蛇这个字发明。欸，现在来讲眼镜蛇的历史，听说眼镜蛇在很古早、很古早的时候，在埃及就已经有人在饲养，而最有名的就是埃及艳后。对，埃及艳后，他是在乌大维要来找他的时候，他就用这个眼镜蛇去自杀，这样。那埃及眼镜蛇的毒性本身就是算非常强烈的一种剧毒吧，所以他用它来自杀是合理的。也有说到他的两个宫女也死在旁边，然后也是被蛇咬死的，同一只吗？对，说法是这样子。一个来说就是蛇毒是有限的，他们的毒液是需要有进食啊，取得养分之后再重新生成毒液，这样他们不是无限量供应的，所以毒死3个人也不可能啊。就我们不能说绝对不可能啊，因为也没有做这个实验。对，然后再来也要看你的体质是不是对蛇毒会有些过敏，看咬在哪一个部位了。它可能是喷血喷死。眼镜蛇是世界上最有名的毒蛇，算是吧？因为其实很多国家都有分布，在讲恶名昭彰嘛，就很多人都会怕它。馆长是吧？馆长，哎哎哎，压的压的。台湾常见的眼镜蛇其实就是这一种，就一只而已。对，我们讲眼镜蛇科的成员看起来像会把皮膜张开的，其实就是这种啊。名字有带眼镜蛇的也只有这种。那如果要讲同科的成员的话，我们台湾毒性最毒的雨伞节其实也是眼镜蛇科的成员。而雨伞节没有可以张开来的构造，所以看起来就不像同类。中华眼镜蛇在台湾哪里最常出现？全岛平地其实都会分布。平地吗？对，平地就在路上，就在宜兰这样路上那边，譬如说前山啊、丘陵啊、河川溪流附近也都会有。那我们搬到高山去了。常见会到民宅的一些家蛇里面，其实像眼镜蛇啊、龟壳花都是属于很容易跑到民宅的毒蛇。这蛮惊悚，因为它看不出来也很危险哎。它其实数量不少，数量蛮多、蛮广泛的。那对眼镜王蛇跟水眼镜蛇是眼镜蛇，它们都是眼镜蛇科没有错。那它们有毒吗？不是神经毒。那它们长一样吗？有雷同的地方，但是也有很明显的差异啦。雷同东西是什么？譬如说，它们也都会有这个皮褶被打开。它们的特征，它的特征的话，其实它看起来就
就是一种很朴素的样子。但是它立起来的话，就是会有一个我们中华眼镜蛇扁形的眼纹。那很多眼镜蛇不同的分类，其实我们就会用眼纹来判断啦，怎么样的纹路会是哪一种蛇的话，大部分的个体就是身体的部分会是以黑色为主轴的一个体色。那它的白线的话是非常细的，就是甚至花纹可能还断掉，然后间隔会比较大一点，就是跟雨伞节不一样，雨伞节的黑白相间是比较均匀一点啦，对，然后白线会更明显一点。如果刚刚画面都有照到他的话，就发现他眼睛都不会长，没有眼皮啦，不会闭眼睛，不会眨眼睛。如果一般来讲的话，我会以为宝可梦里面的阿伯鼠长得超像眼镜蛇，还是那就是眼镜蛇？它是以眼镜蛇为原型去设计的一只宝可梦。它是白天活动，有日行的个体，也有夜行性的个体，对，就是不是那么固定的。对，有时候晚上上山去做夜间观察，也有可能看到出来觅食的眼镜蛇。就是我们如果要亲近自然，那我们就要接受它是自然的一份子。对，不要打扰它们。不要看到他们就对，就是不要每次去打他啦，因为其实蛇都很胆小啦。我们讲打草惊蛇不是乱讲，只要被惊扰到，八成的蛇一溜烟就跑掉。那少部分的他可能仗着自己胆子大或者什么，我觉得自己很强壮，所以他留下来跟你对峙。不要讲毒性的话，在我们面前都是很弱小的。是他会发出声音，他们会喷气威吓敌人的时候，他们会就是发出这种噗噗的声音。同时会伴随着这种突击的动作，对，但是这个动作加上喷气，通常只是要赶走你，通常啦，不会就这样给你咬下去。它突击的这个动作录下来，慢动作播放，然后发现它可能嘴巴根本没有张开，它是用撞的，它是用一个头锤的概念去威吓。当然，像我们这样展示它，它不生气是最好的。就如果它生气一直撞的话，它也有可能在这里面把自己撞伤。那它从哪里喷气？嘴巴没有张开？它会有鼻孔啊，我也可以啊。世界上最毒的眼镜蛇是什么眼镜蛇？我们要讲全世界最毒的蛇的话，我们会讲是澳洲的内陆太攀蛇。那太攀蛇它也是眼镜蛇科的成员。然后再来像很多耳熟能详的，譬如说曼巴、黑曼巴，非洲很剧毒的一种蛇。那曼巴蛇属也是眼镜蛇科的。对，所以基本上你可以认知说，全世界可能最剧毒的那一群人在各国，那他们可能都是眼镜蛇家族的成员。眼镜蛇科是都会把它打开的吗？不完全是。所以他们的毒液主要是来吃它的猎物。他们的毒液主要的目的是拿来打猎啊，第二才是拿来自我防卫。成体的毒蛇，他们可能已经有很丰富在野外生存的经验，甚至有可能咬到人，他们就选择不注毒，他是用驱赶式的干咬，咬你，但是我没有浪费我的子弹。我老司机啊。我们去计算它到底毒性强不强？毒液的强弱的话，我们会讲一个东西叫 LD50， 它叫做半数致死量。那它跟 WD40 应该没关系。LD 50这个数值怎么看呢？数值它上面显示的越小，就是越毒啦。比如说以中华眼镜蛇来讲的话，它大概毒性多猛？是每公斤0.53毫克的毒液量，其实就可以杀死我们讲这个半数的受试者。那受试者通常是白鼠啦。我看两个是。他说0.53就可以，可是他每次都排放219毫克，这个会讲到必死无疑吗？这我们就是讲到致死量。我们在讲一个东西毒不毒，其实它很广泛，酒精也可以很毒，也可以很不毒。据说神经毒的症状可以破坏受害者的神经系统，会造成呼吸困难、心跳减弱而死亡。曾经有人被咬死？当然有啊，当然有。台湾有？台湾有。人犬蛇冲突是在咬人的当下注入毒液，还是他会用喷射？他们主要都是靠咬的方式注毒，他们的毒液是存在他们口腔里面嘛，透过毒牙去注射，把毒液挤进去，就像打针一样。对，类似。喷毒的话，主要可能是像我们讲喷毒眼镜蛇，但这个台湾没有的，它是会去瞄准眼睛的部分去射毒。但是这个台湾没有啦。哇塞，它是狙击手，它射蛮准的。它是根本真的有一个瞄这样。对啊，它下面可以瞄准。它如果是毒液喷到皮肤会怎样？其实你不要有伤口的部分，它没有进入到你的血液里面的话，其实多半来说是没事。哦，洗手就洗掉就好了。对，就赶快把它冲掉就好。但是喷到眼睛会瞎掉。他们眼睛很脆弱，他严重可能会失明。听说阿珍家有毒蛇闯空门，曾经家里面跑来一条蛇，请问这是什么蛇？来看一下，这其实就眼镜蛇啊！真的？对啊，这眼镜蛇，这就是眼镜蛇。哇塞，你这什么都有，那个是小宝宝，这是逃生。你是怎么抓到他的？我姐用那烤肉夹把夹起来。哇，你姐可以来宜兰开民宿。他这样做法是对的吗？我觉得比蛇夹好啦，因为蛇夹相对来说比较危险。如果遇到蛇，有什么合适的处理方法呢？因为一般人家里可能不会有蛇钩，我会觉得其实不求根嘛。最适合其实是扫把跟畚斗啦，扫进去，然后你压着它，它其实动不了。你也不用很大力，扫把本身前面是软的嘛，你也不会弄伤它，你就把它固定住，就是自己就可以。会不会再回头？那这个是我们会讲的蛇钩啦。
哦，这个作用是怎么样？基本上会探前去把蛇推它，或者是把它捞起来，其实都可以。可以用这个来控它的脖颈的部分。你自己叫蛇，这样我会把你推开就好了。哦，它捞起来怎么用？可能这样子把它抬起来，或者是它就是很小的蛇，拉太远，其实你本身又不好控制。这其实是最、最顺手的，太短了吧？这个太短，好危险哦。那、如果你说像这条的大小的话，我觉得这样其实差不多。我们刚刚有用蛇钩，对不对？对啊，像我们如果要移动它的话，其实我们就会用蛇钩。看到一个印度奇闻，他就说呢，这个八岁男孩他被眼镜蛇咬到之后，他因为没办法挣脱，所以他就反咬眼镜蛇两口，结果眼镜蛇掉下来死掉了，然后男孩反而没事。我们说毒蛇可以反咬他两口这样子，当然是很不建议啊，可能蛮危险的，然后也不是很卫生啦。这条蛇他很明显可能就是没有注毒，是我们刚刚讲到的干咬了，可能刚吃饱饭，但是可能变得很沙。对，我们自己咬到他不会咬到他的毒吗？不太会，除非你把他头咬爆还咀嚼一下，身体其实不会啦，就他不是蟾蜍。他的天敌是谁？如果他们很大只的话，可能就只剩下一些猛禽有机会杀掉他们。他们不会被毒死吗？就是基本上肉食动物在打猎的时候，其实都有一定的风险被他杀。老鹰抓他的时候，然后被他咬一口。他们通常会避免被咬到一些可能会导致他中毒的地方，因为鸟的爪子防御力其实比较高啦，他们可能咬不伤他。而且他可能会掐着他的蛇的脖颈，让蛇没有办法反咬他，然后飞到高空再把蛇摔下，然后把它摔死再吃它。摔下基本上骨头就散了，他也没办法做任何反击，他就可以安心的用。看起来蛮软 Q 的，这样。他们也是脊椎动物嘛，也是有脊椎，有那个颈椎骨断，那你也没有办法反抗。我有看到一个影片的画面，是那个蛇的被砍断还是什么，就只剩前面那一节，但那一节是可以弹起来去，就它还没死透，它的生命力还没整个流失掉，肌肉还可能有短暂的爆发力。其他人会拿眼镜蛇来做什么？印度弄蛇术，那个蛇真的会乖乖让你出来？那有一点像是变魔术，就是你可以把它当成是魔术师的一种，因为蛇它其实没有外耳这个构造，对，它听不到那个音乐，对，听觉我们可以说它不发达啦，它主要不是因为听到这个音乐然后才有什么。祈福这样子，对，他主要可能是弄蛇人的他的手的动作，然后就是他们会盯着你看，所以你往左摆他就往左这样晃，那你可能这样子拿着这个鼻子这样左右摇摆这样吹，他可能就看着你这样晃来晃去。对，鼻子是个幌子。对对对对对，在他吹的时候把鼻子拿走，他一样还是一样。为什么他们要用眼镜蛇做弄蛇术？就是因为他们是会有毒吗？危险啊！我今天可以这样子操控一只有毒，大家会觉得很凶，我很危险，但是我没事，所以我很厉害，有这种感觉。这样他算智商高吗？说蛇吗？还是？肯定高不到哪去啊，脑容量有限嘛。就他只是被，他可能被训练，或者是被，对，他是可以训练的。应该说有点像是这个弄蛇人，他发现这个蛇会有这个行为，所以去配合他。那有些人会为了安全就把蛇毒牙拔掉。接下来是眼镜蛇吃老鼠的整个过程。现在是喂食环节了，看他要不要吃啦。害怕的人你就先略过。还是这样直接放进去了吗？我要不要先走一下？你会怕的话可以避开，我是可以，应该不会跑出来。他会攻起来生气吗？还是不会？不一定。我们在做震动啊，让他注意到这个东西。对，他在闻味道。他们会找头部，然后把它吞下去。那他会生气吗？哎，吃了吃了。他今天很温和的。他今天是很温和哎。当然，我们动作尽量不要大。嘴巴鼓起来吃也蛮可爱的。今天真的很乖。他有生气过，在你们这边。他很常生气。他如果一般住在自己的家里面的时候，会有一种领域性的感觉。靠近我家，我就发脾气。他今天这样很乖巧，完全认不得他。但他吞咽完的时候，他会把身体拱起来，他的鼻子会张开，感觉很好吃。他们基本上在野外控制我们老鼠的这个数量，他们是很重要的一个角色。现在看瓜子直播，我现在站，就是人类的气味对蛇来讲不会是好吃的。蛇吃一餐其实是很辛苦，没有手脚的帮忙，然后也没有办法去咀嚼食物。那很好演化成这样。主要是钻啊，如果有手脚的话，可能钻不进老鼠窝，可能就卡住，所以他们就变成舍弃掉这个东西。他们等一下就会这样左右的扭动，把食物送下去。我擦嘴角。你看动作如果大一点，他可能就会生气。他看起来是想再吃啊。真的？我生气了，生气了！哎，为什么要生气？你拍到了？哇哇！所以刚刚那样子就会有可能被咬到中。他刚刚应该没有特别开口。他们吃完之后，他们要找一个僻静的地方去消化。被打扰的话，可能会吐出来。吐出来的话，对他们来说其实伤害是蛮大的，会有一个灼伤啊。这个时候就会变得比较敏感。这时候再去碰他就完蛋。他会很爽。你看他现在就把身体这样缠起来，把头埋在中间这样。那你是什么情况下可以饲养这一条？因为我们其实一直有在服务宜兰这边的民众，知道我们的人可能就会打电话给我们，请我们去帮忙抓出来。就他其实身体那时候来是有被夹伤。
伤之后，它就歪一边这样，可能有点骨折。我们今天移出一只本土蛇，我们都需要择地择期去野放，我们要有一个空间去收容它。那我们在收容的过程中，我们就会观察说，哎，它的身体状况跟它适应的好不好？因为我们其实一直都有在做教育推广跟宣导的部分，所以我们那边是一个合法可以收容它的机构。哎，对对对，我们尽量种类比较重复啦，因为我们也不是以饲养它为目的。但你说如果一般的民众其实是步行去抓野生动物回来养，路上看到白布蛇，哎，抓起来，抓起来。白布蛇它是保育类，那又是绝对不可以的东西了。就是一般类也不是你随便想抓就抓的，那也不能随便杀死它们。最后还会采访其他台湾原生毒蛇，以及告诉大家被毒蛇咬该怎么办。另外，感谢我们的依然蛇拳传人脉，就是推广什么嘛？就是大家可以去友善生态啦，然后尊重这些原生的物种、原生的居民，他们当然有一定的危险性，对我们来说是确实是有致死的可能。我还是希望说，我们可以跟蛇类找到一个共存的方式。我自己其实以前很怕这些东西的，因为不了解，所以才会恐惧。因为演的近蛇就是反派角色，那故事形象把它塑造成这样之后，会让大家对它误解更深。没错，那我们电影片就到这边，非常感谢 Mike。其实不只是蛇类，两栖爬虫或者是原生生态的一些资讯，你有不了解的都可以来私讯我，来这边看。叫做蓝羊绿野工作坊，单身吗？对，单身的。下次见啦。最后，本片感谢小川直人清洗冷气洗衣机找到好安心赞助播出。原来我家的洗衣机跟冷气机这么脏，小川直人无毒冷气洗衣机清洗，照顾好每个托付给我们的家庭，有清楚透明的服务流程说明，家具防护及地板防刮，降低所有不必要的环境伤害，清洗前与客户做确认。我们洗衣机的家访通常是看衣量去跟它的水量搭配，溶解不开的就会泡在外面。首家推出无毒洗剂，不伤人不伤机器，有新生儿毛孩都不担心，细纹像全新的一样。换冷气机，滤网成年污垢，生长细菌，叶片滋生霉菌加灰尘，咖啡色冷凝水，使用 pH 值 9.5 温和无毒洗剂，进入自然会自行分解，蒸汽灭菌设备深入死角不止表面，洗完整个焕然一新。看看这个成年污垢跟油脂一样，和我全台直营不外包，不怕找不到人，不怕电话被封锁，清洗后与客户做确认。公开透明的价目，不会任意加价哄抬费用，首家提出完整的保固政策，由中和第三方原厂鉴定，完整客服团队都会协助您清洁完还不忘善后，财务赞的，我只需要静静的看就好。他只要一叫就知道为什么他要喇叭电鼓。他还在夸奖他做得很好，把敌人赶走了。战斗邀请，我闪得快。Regardez la diffusion des Jeux Olympiques de Chunghwa。喂，先使申办行动精彩 5G HiNet 光时代指定方案，最高享 Hami Video 电视馆首年免费，精彩奥运大开眼界。